那是啥？卡拉 OK 大赛，一等奖3万，这不就给你办的？在这场郁闷的同学聚会后，老舅看到了这个东西，他又精神了，觉得离小轿车又近了一步。把衣服脱了啊，还埋汰呢。咱家买车还差多少钱啊7万3，咋了？很快差个4万3了。那么有请下一位选手崔国民登台演唱。涼風輕輕吹到，潮浪浸了我熱襟。夏天偷血傾不近心印，也知匆匆走過，抱你我要不甘心。記過那一片鏡上繽紛，吹呀吹，讓這風吹我更眼無淚，讓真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傷痛痛帶走，滾放你是誰？